中心宣布，昨天打破了零确诊记录，一次是新增了3名境外移入个案。那么其中有一对夫妻，按341还有342，他们是一家4口，在今年2月11号的时候前往西非来工作。那么之后陆续在4月26号、27号开始有全身倦怠还有咳嗽的症状，在5月1号返国入境的时候有主动告知，直接在机场就拦截采检，是没有进入到社区的。但是现在有媒体爆料了，传出当时机组员呢，他们其实在登机前就已经有收到消息，说有乘客是要从非洲回来，而且呢身体状况不太舒服。那么事后还说，其中一个人他们是狂吃喉糖，希望能够抑制咳嗽，还有另外一名是看起来相当虚弱，发早餐给他也不太想吃。那么当时同班机的这个机组员他们也很担心、很紧张。果然之后没多久就收到了这个确诊通知的简讯，初步一共是有11名的乘客还有机组员被匡列。那么另外呢，跟这个夫妻同行的2个小孩，采验的结果是阴性，已经被其他家人带回做居家隔离。